给你3秒钟，猜猜这只灰头土脸的小家伙是谁？没错，它就是动物界的粉红名媛火烈鸟。其实火烈鸟生下来根本不是粉色的，而是这种灰白色的，它们的粉色纯粹是吃出来的。这种鸟是标准的吃货，它们最爱吃富含类胡萝卜素的藻类和虾，这些天然色素被肝脏分解后沉积在羽毛里，就像天然染发剂一样，把它们染成了粉红色。如果火烈鸟改吃素或者营养不良，它们的羽毛就会慢慢褪色，变回白色。这就好比你每天狂吃胡萝卜，最后脸也会变黄一样。所以下次去动物园，如果看到火烈鸟不够粉，别怪它，可能是食堂伙食不行，点个关注，带你看清动物界的真面目。